海葵每个人都吃过，但是不知道哪里能吃，哪里不能吃，究竟有没有毒呀？吃了会不会有事儿啊？这期视频将为你解密海葵。拆卸马上开始。海葵又名海定眼、沙蒜，属纲肠动物。按照动物进化的等级排位来看，可能小小的青铜级别都排不上。没有大脑，没有骨骼，没有完整的脏器，更像是动植物的结合体。这一圈就是它的触角，长有一种赤毒细胞，用来捕食小鱼小虾用的。但是像这种沙葵对人体是没有事的，要是珊瑚葵那就不好说了。看，这就是它的底盘，肌肉的收缩能力非常强，用来支撑身体和移动用的。还有一种海葵没有底盘，但是长有一条有握沙功能的尾巴，广东人称为沙蒜。这个菊花一样的部位就是它的嘴，同时也是它的排泄口和生殖口。一口多用，三口合一。打开看一下里面，这堆黄不拉几的东西就是它的消化腺和生殖腺，有很多未消化完的食物不能吃。我们吃的就是这个皮和肉，但是很多人都不会处理海葵的内脏，做完以后汤色很是不雅。能否3连鼓励一下？我一招教会你如何处理。改刀的时候很滑，可以垫块毛巾，小的1开2，大的1开4。烧水，把切好的海葵搞里头，煮5分钟，煮熟煮透，必须把内脏煮化，触角里的体液都煮出来，然后捞出放入盆中。这时多加入点小苏打和白醋，神奇的变化又发生了，冒泡了。这是什么原理？谁知道？这时就用你那有力的右手用力就这样抓住，把内脏的东西都抓出来，然后用水这么一冲，看太干净了。海葵有3道经典的做法：炒辣椒、烧豆面、炖酸菜。是不是很多人都想看炒辣椒呀？别忘了点赞关注，马上安排。热锅娘油，放入切好的葱姜蒜、青红椒，爆出香味儿，烹入酱油，82年的料酒，再来点蚝油。哎呀，给我出来！倒入沙蒜，调味加入1勺盐、鸡精、白糖，老抽调色，最后来几下天地翻，这就好了。看这样处理的海葵，1不下汤，2不墨迹，配点小酒，不给你喝再冷的。Hello， 大家好，我是老郭。今天咱们不解剖了啊，也不奢侈了，我带你们去海鲜市场逛一逛，教教你们如何挑海鲜。出发。先说刀鱼，小眼睛黑眼珠，肚子鼓溜溜的，这就是北方刀鱼的特征。大眼睛黄眼珠，肚子臭巴巴的，这就是南方刀鱼。北方刀鱼的脂肪含量高，所以吃起来味道更香，但价格小贵。大鱼选这种身体带有彩虹光斑，鱼鳃鲜红，用手摁感觉很硬整，切出来的鱼肉呈透明色，这就是刚上岸的鲜鲅。鲅鱼比较特殊，体内的自溶酶含量比较高，鱼越小含量越高。虽然这些鱼也是鲜鲅，但肉已经糟了，所以吃鲅鱼啊，不要低于1斤的。鸦片鱼肚皮白的为野生的，养殖的是花肚皮。舌头鱼选这种不是很厚，肚皮发红，这种就是野生的。如果鱼身很厚，一般都是养殖的。舌头鱼水很深啊，还有打胶的，以后单独给你们出视频。说一下鱿鱼。鱿鱼鲜的未必有冻的好啊，它的体内也含有大量的自溶酶，肌肉很容易白化，肉变白以后口感就面豆了。选这种体型为长筒型的，肯定是活冻的。如果看着特别瘪、特别宽，那就是死冻的。好的冻鱿鱼肉质是透明的，内脏完整，吃起来口感脆脆的，而且皮肤的色素膜久煮不掉色。墨鱼选这种身体带彩虹光斑的，埋了8胎的。八爪鱼选身体发棕色的，这些都是没泡过药的，泡过药的身体就发灰发白了，特别的干净。这个摊位卖的都是泡药货。挑红里螺也特别有讲究，选这种白壳的，俗称瓷螺，这种螺肉白，吃起来嫩。像这种黄皮红心的都是深水螺，肉特别梗，越大的越梗，而且还贵。挑螺也有技巧，挑螺口碎了的这种不压秤啊。我建议大家吃香螺，中文正式名卡宾氏鹅螺，虽然小贵，但无蜡线，口感鲜脆，品质好的螺壳为枣红色。海螺肉我是不建议大家买的啊，全是死螺炸出来的。猫眼螺也同理，个越大的越梗，选肉白的小螺，无沙而且还嫩，肉越黄的越咬不动，像胶皮。而且泥沙根本就吐不净。如果遇到螺肉有白痕的，都是死螺、臭螺，千万别买。南美白对虾挑颜色发深、尾巴发紫的，不是这种发红的啊，这种发红的是人工烫出来的。虾怪这个季节是吃虾怪的正当季，肚子发黑的尾母带籽儿，个大的都是公的。
这个东西不适合网购，想吃的话来大连吧。海肠颜色发黑的为厚皮海肠，主要产自大连，特别适合烤着吃，口感特别的哏啾，但价格小贵。颜色发粉的产自山东，口感会嫩一些，都不错。海肠一年四季都有，什么季节吃都行。海胆这个季节黄海胆肥，到了夏天吃紫海胆。篓菇虾这玩意儿不知道南方有没有，北方很常见。这种身体干净的为沙地产的，个头会更大。如果身体带有黑色包浆的为泥地产的，这种不好，土腥味太大，不建议吃。飞蟹这个季节飞蟹嘎嘎肥，没有空的，想吃赶紧吃，再过1个月价格翻1倍。河蟹也是正当季，不用挑，个个都肥。市场上这种海湾贝是不错的经济类海鲜，价格便宜，味道鲜美。要注意的是，抠出来的贝肉有很多都是泡药的，买贝肉一定要挑现抠的，防止上当。现抠的贝肉煮熟了是变大的，泡药的一煮就抽巴了。等到了夏天吃直孔贝，现在不是吃虾夷贝的季节，性腺不发育，春秋两季是吃虾夷贝的时候。好肉选闭壳肌为透明色的，发白的话那就不新鲜了。花仙子个大的颜色发灰的都是养殖品种，野生的个头小一些，皮薄，颜色鲜艳，肉质更嫩更鲜。鸟贝我认为是很好的贝类，颜色越黄的越新鲜，如果发白了就皮跳了，千万别买，煮熟了就像胶皮。鲈鱼也有说道，纯海里的身体修长，如果是2个水的身体会短一些，土腥味比较重。海参买这种超烫的，没有科技，回去自个儿压。好了，先讲这些吧，等我攒素材再给你们发。下期见，拜拜。不可能有的。哇，すげえ！怖いよ、なんかめっちゃ怖い。リリース。怎么样？每个人都见过吧？食物我搞来了啊，在这的。哎，这个东西啊叫眶蛇尾，是深海的一种棘皮动物，属蛇尾纲，和海星的关系很近。它有个很有意思的别名啊，叫女妖的头。说女妖是谁呀？那我们就得先了解一下古希腊神话中的蛇发女妖美杜莎。美杜莎是原始海神，被称为百怪之父福尔库斯的女儿。小鸭蛋长得非常的漂亮，在雅典娜神庙工作，岗位是祭司，老板就是女神雅典娜。这么一个优秀的女孩，却被好色的海皇波塞顿在雅典娜圣殿强行给那啥了。雅典娜得知此事，非常的恼火，也没有做调查，认为美杜莎这种行为玷污了神殿，便给她做出了惩罚，施法将她变成了蛇女，并且施加了诅咒，凡是男人看到了她的眼睛，都会变成石头人。这也使得美杜莎拥有了超强的法力，一个小鸭蛋就这样变成了一个非常厉害的妖怪。后来被宙斯的私生子珀尔修斯凭借火神赫淮斯托斯锻造的大宝剑和雅典娜神盾将美杜莎杀害，取下脑瓜。珀尔修斯就这样低了个脑瓜，利用美杜莎眼睛能够石化的法力，在后来的战争中获得了胜利。最终美杜莎的脑瓜被镶嵌在了雅典娜的神盾上，因为眶蛇尾形似美杜莎的头颅，所以俗称女妖头。这个神话故事还是很悲情的呀。我更希望了解的是它里面这个结构是什么样啊，更好奇的是它能不能吃呀。给它解剖了啊，咱们一探究竟。眶蛇尾最大的特点就是这些密密麻麻的腕足，腕足从中央盘呈五幅对称结构生长，每条腕上能够长出来2条肢腕，每条肢腕在生长过程中还会分出来2条腕，就这样一直成对生长，越长越多，即便断了还会再生。腕足的结构和海星有着明显的不同，那就是没有管足。眶蛇尾的腕足是由分节状一系列的骨板和椎骨构成，每块椎骨之间都有关节，椎骨外长有椎骨间肌，腕足的运动弯曲就是由椎骨间肌来完成的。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面是正口面，中间五角形的这个部位是它的嘴，也是它的肛门。吃和拉共用一口。来，注意看，在嘴的旁边有个灰色的斑点，这是它的腮斑。与海星不同的是，海星的腮斑长在反口面，而海蛇尾类是长在正口面的。虽然眶蛇尾没有管足，但一样拥有一套水管系统。这个就是它的反口面，长有10根支撑身体的龙骨。来，我们看一下它的内部结构。眶蛇尾属比较低等的生物，所以结构相对简单。它拥有10个胃，从嘴部到中央盘边缘折成10个胃盲囊，没有肠子、胆等器官，消化食物靠黄色的消化腺来完成。
这个粒儿状的部位是它的生殖腺，也是它身上最大的一个脏器。来，往这儿看，在它身体外围的部位有10个开口，这个开口就是它的呼吸口，同时也是它的生殖口。每个口里都有呼吸毛囊。海星为什么没有呢？因为海星靠的是皮鳃呼吸的，呼吸毛囊与生殖腺是伴生的。当生殖细胞形成时，先进入呼吸囊里，然后在呼吸囊中再进一步成熟。好了，大家是不是好奇矿蛇尾到底是一个什么味道？来，蒸熟了，咱们码味儿。全网第一个吃矿蛇尾的美食博主，我只是尝一下啊，试试味道。无论好吃与否，都不做推荐。毕竟这玩意儿存不存在药性或者毒性，我们都不太了解。就可我一个人霍霍啊，我就替你们尝了。它跟海星啊都差不多，应该是可以吃的。闻起来是一股海胆的味道。尝一下啊，生殖腺熟了以后一粒一粒的啊，像那个鱼籽似的。味道可以啊，口感很糯啊，味道介于海星与海胆之间，略带一点点小苦味，但是可以接受。香度是大于鲜度的啊，你细品的话还有一点点鱼籽的味道，苦味啊应该是来自于这个消化腺，就是黄色的这个部位。果不其然，消化腺苦啊。如果把消化腺摘干净，还真是一道美味。好了，本期视频呢咱就到这儿啊。想了解更多的海鲜知识，关注老郭，咱们下期见，拜拜。